从钟老板是从新竹来哈，没有，从哪里来？不是为了叶理事长，为了我，所以弄个蜀上锦纽的，在这边吧，在这边吧。漂亮。对，他们要载这一颗花来，真的很不容易。几块？108。108，然后这样大概放开之后，昨天弄一天的剥那壳啊，摆在架子上了。我们非常谢谢啊，钟老板哦。很早期的省理事长叫我去报那个金氏纪录。哦，报金氏纪录。他说他从来没有看过的。真的变瘦了，你有你有减重，像子一样都带着头纱啊，来到我们蓝长会场才开始接。好，我们再一次谢谢钟老板给我们台南市来，这些话都特别动人，真的对我很热心在帮忙这些男女。啊，请各位朋友一定要到现